望狐猫明白我的心意，能有备而来。是灵哥。灵儿，速到万花林一会。蓝兔此时约我相见，一定是有要事相告。好，我马上赶往万花林与他会面。灵哥，快去吧。栖霞此时传信圣女，一定是为了她手中的晶石。小魔女莫非是想赶在大婚之前，把手上的2颗晶石转交给栖霞？如果这样的话，我的机会又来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大护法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我们就来个黄雀在后，一定要赶在小魔女与栖霞会面之前抢到晶石！哈哈哈哈哈！前面不远处有个万花林，我们就在那里等着她。无论如何，我们也要想尽一切办法把2颗晶石弄到手。走，我们快去跟着她。是，大护法。万花林到了。蓝兔呢？难道蓝兔还没赶到？什么人？给我出来！哈哈哈哈哈！小魔女，还是把晶石交给我来保管吧，何必费心去交给栖霞呢？对，圣女，赶快交出晶石！幸好晶石没在身上，想拿晶石，做梦去吧！你给我过来！哈哈哈哈哈！这金丝绳最厉害的就是弹力极大，你越拉它，它捆得越紧。看来你刚才使的力气可不小啊！金丝点火！这绳子是淬火油的，沾气淬火，以火制火。哎呦，不行，栖霞就快来了！这样就想制住我？万花归宗！前方应该就是万花林了。怎么好像听到打斗的声音？难道灵儿那边有变故？不行，我得赶快过去看看。让你尝尝软骨散的厉害！凭这些就想困住我？小小花阵当然困不住圣女，所以我才在花瓣中下了天狼门特制的软骨散。哈哈哈哈哈哈！1个时辰内，你将无法聚集真气。你们，你已经中毒了，快把晶石交出来吧！我是不会交出晶石的。不好，我已经无法聚集真气了。灵儿有危险！灵儿坚持住，我来了！
困难，要夺金石只能速战速决。看样子得用我的秘密武器了。灵儿，我们快走！蓝兔，快！不能让他们带走金石。黑煞、蓝兔他们一旦出了万花林，我们就前功尽弃了。快去追他们吧！我好像伤了筋骨，小的全身无力呀。好，那我就帮你增强力气吧。你看，人参果，给我！这人参果和以前的不同，怎么是黑的？这是特制的人参果，有奇效，你赶快把它吃了吧。奇效人参果。黑煞，快给我拦住他们！快去！遵命！闪开！黑煞怎么突然功力大增啊？还想跑？乖乖交出晶石，我就饶了你们！黑煞，干得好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快把晶石给我交出来！快把晶石给我交出来！哈哈哈哈！再不交出晶石，黑煞会把你们撕成碎片！对，快交出来吧！简直是痴人说梦！可惜！老实告诉你们吧，黑煞现在已经成了一个药人了。过不了多久，黑煞就会全身散发毒气，变成毒气炸弹。当花瓣之毒蔓延全身时，黑煞就会爆炸。对付你们，我何必亲自动手呢？大护法，你说什么？你怎么能够这样对我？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可是说过要我做你的开国元勋的，你竟然背信弃义，把我做成一枚毒气炸弹！背信弃义，你不过是我的一颗棋子罢了。蓝兔，这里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。黑煞就会爆炸了，我得先离开这里，等下再来收取晶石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三个一块儿升天吧！哈哈哈哈！小魔女身上的晶石马上就是我的了！
干什么？僧女，我对不起你。黑煞，你要干什么？黑煞，你要跟我同归于尽吗？哎，快松开！快松开我！哎，松开我！黑煞，快松开我！松开！快松开！快点松开！这个黑煞，最后时刻坏了我的好事，晶石一时也到不了手上，只能再找机会了。灵儿，你不要太伤心了，黑煞最终醒悟了，我们该为他高兴才是啊！灵儿，你中了3郎的软骨散，现在感觉怎么样了？蓝兔，好像好了一些，我先运功试试看。经过了1个时辰，药的毒性似乎消失了。啊，药的毒性消失了！灵儿，那可真是太好了。对了，蓝兔，你约我来是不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要交代呀？灵儿，我约你来就是想告诉你，豆豆正在研究2郎的化石大法，准备化出红毛体内的晶石，可是最快也需要1天的时间。所以，你无论如何都一定要想办法将婚礼推迟1天，那样红猫的治疗才有希望啊！你是说红猫的伤势有希望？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将婚期推迟1天的。什么？你要将婚期推后1天？是的，孩儿不小心划伤了脸，不过没关系，我已经抹了药了。只要休息1天，就没有什么大碍了。所以，恳请母后将我的婚期推后1天。1天之内，你不可能改变蜀族掌控天下的大局，不如做个顺水人情，让灵儿高兴高兴。